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今仔日12月26号第41点台语新闻。一连串上新的消息要提供给观众朋友。在昨举办总统政见候选人第2场的政见会，总统蔡英文也激励出真侪届上台了后的经济成果。不过呢，韩国瑜竞选办公室会再是开记者会来提出质疑。咱今麦要来了解到现场上新的情况。昨天蔡英文总统的政见发表会呢？表面上好像是要全面的来回应所谓的经济议题，后来我们发现内容空洞，而且呢，甚至是谎话连篇了。第一个，他提到说，我们的薪资成长，青年生活实际上却变更苦啊。蔡英文说，30岁以下的可支配所得逐渐上升，薪资的总薪资呢成长，即使加上通货膨胀的因素，也超过20年前的水准。哇，听起来是欣欣向荣。可是实际上呢，事实是什么？事实是，实质的薪资我们倒退了16年了，追不上物价。基本工资调涨，餐饮呢是年年涨价。2003年的时候，我们的实质经常性薪资是40893元，可是到了2019年呢，却是40763元，换言之呢，还倒退了130块。所以呢，这样的概念呢，如果说呢，蔡英文总统告诉你我们薪水变多，实际上呢，同样的价格。2016年的套餐，2019年你要买素食套餐，少了一杯可乐；2016年你要买一碗卤肉饭，2019年你少了一个荷包蛋；2016年你要买一杯大杯珍奶，2019年你只能买到小杯珍奶；2016年你要买一包烟，2019年你可能只能买到3/4到2/3。但是如果说你有民进党证，你可能可以多买一点私烟。这个就是民进党政府执政的真相。那么后来呢？蔡英文总统又说过，因为最近反渗透法他受到了很多的攻击，他说反渗透法不需要口水扣帽子，立法院有足够的时间跟空间给大家做充分的讨论。实际上是什么？实际上是反渗透法直接进赴2读，委员会根本没有任何的讨论。我请问蔡英文总统，你所谓的充分讨论是在哪里？是在你总统府的密室里面吗？如果说立法院的国会完全没有尊重，甚至没有行政院的版本，请问你反渗透法的充分讨论在哪里？你说很多欧美国家都有类似的法律，请问欧美国家有像你这个样子完全不让立法机构经过充分的讨论，几乎是指定时限，几乎是没有任何审查的情况之下，以极为粗糙的方式，可能侵害人民权益的方式通过吗？我想不是这样吧。第三个。蔡英文总统不断的提到，总之发电空气污染，通通千错万错，都是国民党的错。他说空污最严重啊，就是在国民党执政的时期，中火10个机组都是国民党决定盖的。那么实际是什么？实际是在马英九总统执政的时候呢，早就逐年的降低了燃煤量，蔡英文总统呢却大幅增加。那么呢，10个机组呢，在过去呢，国民党执政时期都是备用的。为什么？因为过去我们的核能发电还有其他的多元的发电的这个途径都是非常充分的，而且呢，我们可以轮流停机维修。那么台中空品呢，也是蔡英文总统呢修改的空污标准。同款是上新的消息咯，这是罢韩团体公民挂草行动，今仔日呢是炸着3万份的连署书到中选会来送件，正式呢对高雄市长韩国瑜来提出罢免。不过呢，这只是第1阶段连署，若是通过了后，还佫有第2阶段连署甲第3阶段投票。现场上新的情形，咱们连线记者林成杰。好，主播各位观众，带您来关心高雄市长韩国瑜的罢免案已经正式的进入了罢免的程序。今天早上呢，由3个公民团体，包括 We Care 高雄、公民割草行动，还有台湾基金等3个公民团体，是正式的将这3万份的联署书给送到了中选会。带您关心稍早现场情况。光复高雄，保卫台湾。今日送件的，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今天送件的这个联署提议书，在法律规定，选委会要在25天内要通过。只要通过之后，我们就会正式进入2阶60天的限时联署。去年年底，一个失业多年、炒房为生的北京人民大学的博士生，搭上统战的列车，偶然选上高雄市长。但是这没关系，就是因为这样，所以今天我们3方才能够齐聚一堂，让罢免这个名词重新回到市民，重新回到台湾人的视野当中。
让罢免创造一股热爱民主的风潮。可以看到3个公民团体呢，是针对的罢韩这个案子提出了5大罢韩理由，强调一定要把韩国瑜给罢免掉，才可以救高雄、救台湾。而今天呢，他们把这3万份的联署书送到中选会，其实只是第1阶段，接下来呢还有第2阶段的联署，至少要达到23万份的联署书，才可以来进入第3阶段的投票。第3阶段的投票呢，至少要达到58万票，才有可能真的把韩国瑜给罢免掉。然后向最新宣保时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所来同款是一个现场的消息，这是法务部调查局调查班第56期，今仔日结业，拢总呢有99个新人加入调查局。总统蔡英文也亲自出席来致辞勉励，并且对着调查局最近这几年来维护国家安全的功劳表示肯定。详细的情形，咱们连线记者肖秉仪。好，主观总统蔡英文今天早上呢是出席了调查局调查班第56期的结业典礼。那么这一次呢，总共有99位的学员要投入调查局的一个大家庭这个行列当中。那么总统蔡英文呢亲自出席之外呢，也特别勉励这一些新进的一个学员，期盼他们未来在调查局的工作或者是遇到困难呢，千万不要怕，而且期勉他们有更好的一个工作表现。最新的情况带你一起来听。各位学员都是调查局重要的生力军，在这里我对大家有2点的期许：第一，掌握趋势，提升专业的职能。我希望各位学员在未来能够掌握时代的趋势，因应新科技带来的新型犯罪，期待大家不断地充实专业的职能，而且善用先进的科技及大数据等时事工具，来有效打击犯罪，守护国家的安全。好，可以听到呢，总统蔡英文呢特别勉励这一些精进的学员哦。那么其实这一次呢，学员当中99位有52位男生，47位的女生。当然呢，女性的比例也是相当的高。不过呢，这一次调查局的整个结业当中，总统也在这次特别提到，事实上呢，调查局工作呢相当的一个繁复，也相当的繁琐，工作也相当的一个困难。那么也期盼这一些新进的这些新血能够加入调查局，未来在整个调查工作上面呢，成绩呢有所表现，也能够发挥他们一个专长。以上目前现场最新情况，再把时间交还棚内。另外，反涉透法也正做到大选攻防的焦点。鸿海创办人郭台铭表示讲，无排除行上街仔路来抗议。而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今仔日是家己讲，伊昨午甲郭台铭食米粉交换了真侪意见，咱马上就要带恁来听伊上新的讲法。我跟郭董事长。有很多的问题看法上面，大家必须再更进一步的交换意见。事实上很多的问题跟他在一起啊，我也得到一些看法。所以你们这一次炒米粉什么都没讲？我们有吃炒米粉，也谈了一些事情。但是我对于反分裂法的问题啊，我再一次的反渗透法，不是现在那个名词要改成。两岸断绝来往法，再给民进党一次机会，不可以在最后的那个12月31号在那边强行通过，否则我所听到的，就是他们准备发动同样的街头抗争，台湾会变成另外一个像印度这样的一个情况，香港一样的情况。这是我们绝对不愿意看到的情况。伫一连串政治消息了后，来看其他的消息。咱来看这敢是驶唔着路咧？有民众驶车经过国道1号南下交流道，拄到一台这游览车，唔若讲是驶反方向，也阁想要伫交流道顶头来洗头，因为讲这台游览车真大台，无法度一概呢来驶过去，嘛将后壁所有车辆拢挡掉咧。这是虾米款的情形呢？连线记者蔡婉如来甲咱讲。好主播民众的行车记录器拍下，当时开车行经国道，结果前方出现一辆游览车，整台车就这么横在匝道上，驾驶不断前进后退，像是在调角度，企图要掉头。只是游览车的体型庞大，想在匝道掉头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这么一挡也挡住所有车辆通行。真正咧是个啦，什么情形啊？面向咧洗头安尼哦，拜托诶。
民众当时准备下交流道，结果被游览车这么一挡，完全卡住。事后同事代为po文写下遭遇，说当时行经国道1号南下匝道，就遇到这台游览车逆向，而且不止逆向，还企图在狭小的空间回转。不清楚驾驶是不是开错路，但在这个匝道回转掉头，挡住所有人通行，导致南下大塞车。po文的网友更说，因为后方塞车，游览车掉头不成，最后是持续来逆向。国道远警则说，正在调阅资料，看是否有受到检举。以上是目前掌握最新消息，时间先还给棚内主播。好，咱感谢记者带予咱上新的消息。另外，伫今日透早，台北市南港区中浩东路7段是有驾驶啉酒塞车冲撞施工的护拿，甲二狗来发生冲突，也佫想要利用去变数的机会来拖延着酒测的时间。详细情形，咱嘛要连线记者陈英如。好主播，各位观众，透过画面可以看到，男子情绪激动，不断跟远警争辩，还使出了拖延战术，借故想喝水、上厕所，拒绝酒测。但远警一眼就看穿了他的把戏，要求他现场吹气。结果一测不得了，就测值竟然高达0.6，立刻将他逮捕。26号凌晨，这名王姓男子酒后驾驶休旅车，经过台北市南港区忠孝东路7段，当地正在道路施工，没想到他却直冲了上去，撞上护栏，还差点撞飞一跤。结果他非但没有道歉，居然还作势打人。带您听一段访问。那个时候哨子要拿出来吹，我一看不对，因为完全没刹车啊，我就立刻跳到旁边去了，然后他就往前一直冲啊，冲过去，因为他的窗户没关嘛，所以我一靠近就闻到他那个酒味了，差点被你撞死，就已经一肚子火来，我呛他。可以听到一角表示，当时对方完全没有减速就冲过来，幸好只有波及到护栏，没有人受伤。警方则说，等待他酒醒之后会制作相关笔录，施工单位也会对他提出损坏赔偿。以上是为您掌握资讯。在其他社会事方面，要来关心的是中立工业区传出着火烧车的意外。这是在下晝7點外，有一台車拄按高速公路路南到中立，才停落來等紅燈無偌久，這台車就開始導火，規台攏燒起來。現場火導了真嚴，而火焰呢，這烏煙嘛衝了真懸哦。消防人員趕緊到現場來拍火，不過這台車被燒甲敢若剩骨仔爾，互你加載這駕駛趕緊走出來，無人員的傷亡。詳細這起火原因，也個有待火警調查人員進一步來釐清。在台南是發生着真驚人的命案，一個越南的查某人19號去警方發現講死在伊租厝的所在內底，已經真濟天咯。身軀呢，唔若講有真濟呢是烏青，阿媽骨呢嘛有去互人訂過薰哦，懷疑講是去互人拍了後訂死的。而奇怪是講18號暗時，警方在嘉義八江溪出海口發現死者紅色轎車，也閣有一具的屍體。根據清查甲特徵來判斷，好親像就是這查某人的紅色。因為阿某兩個人曾經在15號暗時冤家，隨後兩個人煞雙雙來死亡，後過這命案更加互人看甲是霧煞煞。15號尾暗暝5點外，姓阮的這個查某人行去哩樓頂，過了半工，伊的紅色姓陳的這個查某人佇咧16號早起時5點外，趕着塑膠袋仔落樓骹離開，這幕變做是翁仔某兩個人最後的身影，因為兩個人相連續佇咧18號、19號來死亡。現場並沒有非常的凌亂，那衣着就是一般居家的類似睡衣，初步看並沒有說有什麼外力的介入。警方調查15號尾暗仔，細軟的這個查某人甲姊妹仔伴出去佚佗了後，回去甲紅婿來去冤家。16號一透早，紅婿家己來出外，過了4天，細軟的查某人的查某囝因為找袂到媽媽來報警察，才發現伊死佇咧租的厝內底。但奇怪的是，前一天嘉義警方佇咧八江溪口找到紅婿的車，甲一具查甫人的屍體。根據清查甲特徵，是這個查某人的紅婿，兩個翁仔某離奇來死亡。發生個代志，你嘛講進前先打一個電話講媽，我安怎樣，攏無半時也無講一句，就做伊走，檢查出來嘛也無這個結果。鄉鄉來的歹消息，互男方的家屬無法度接受，因為查某人互人發現的時陣，身上有真濟烏青、阿媽棍，閣有訂過的痕。警察研判是先互人拍，才來訂死的。懷疑這個查某人有嫌疑，但是消息一日出來，厝邊攏唔敢相信。
咱嘛想袂到啊！我看翁仔要做好啦，处理这个拢加小队啦。根据了解，37岁生卵的这个查某人，10多年前对越南嫁来中华，生2个囡仔，8年前离婚，家己来请养查某囝。2年前甲做钢铁业的姓陈的查某人再婚，2个人结婚了后，伫咧新营租厝。这个查某人是咧做美容业，来咧斗起家。他一直很努力、很认真在赚钱。越南的家境也不是很好，又带一个小孩。特需要就是一些单位可以帮助他们啦。他那边经济也不是很好啊，来这边也是很困难啦。如今传出歹消息，女方的家属对越南来台湾奔丧，这个经营互厝内经济但是愈来愈重，一家人孤立无援，敢若希望相关的单位会当斗相共，找出这对翁仔某的死的原因，互因会当将查某囝甲查某孙带转去越南团圆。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这实在有够咸啦！台视新闻独家报道，新北市土城区有厝头家为着要趁钱哦，伫咧房间的中央又搁用插帮家己盖2间房来出租，算的哦，一层楼呢竟然拢总有12间的出租房，厝主呢甚至也搁违法占用着防火巷当作出入的路口。公务局就表示讲，这违反建筑法的部分，毋若讲要罚6万块，若是无限期改善，也搁会继续一直罚落去。厝的内底边仔阁有一间插厝啊，全部用插帮做隔间，毋若项落真矮，阁囤真侪物件，下架啊、电锅阁有塑胶的衫椟啊。原来厝头家为着要加趁寡钱，甲厝用插帮阁隔一个空间出来，分做2间套房，大部分拢说服外籍劳工。1个月多少？6000多而已。新北市土城的这间厝本来内底就已经改做10几间房间，说服人大。毋过厝头家可能是嫌趁无够，佮继续做隔间。虽讲1楼真大，有49平，毋过斟酌甲算，拢总有12间房间。尤其是像安尼，家己用插帮来做隔间，毋若真明显就是违建，嘛无咧顾厝骹大安全。依照相关建筑法的部分，罚6万块，还会要求他要限期去恢复原状。若内底违建，厝头家佮甲防火巷占去打漂语，警告别人袂当入去，若无就是贼仔。大家看到拢真无奈。进入的人就是适逢小偷啊，我们就觉得没有道理啊，这个是防火巷，怎么会是他的？土地是我自己的。厝头家讲，防火巷本来就是伊私人的土地，毋过拆厝大堆讲，这根本就是列管的违建。进入违建的拍照这块，民众的伤亡会比较惨重，因为他有多数人居住在这里。甲防火巷占去，佮伫咧厝内打违建，为着趁钱，厝头家拢毋惊违法，即马毋拿罚钱，佮爱限期改善。记者综合报道。有民众到台北市立停车场来停车，看到讲显示有空位，毋过入去踅一阵了后，敢若剩新种的车位会当停尔。上尾后呢是无停车就离开，也阁被要求讲爱纳钱，伊感觉真无合理哦。其实部分停车场有这车位显示系统，包含的毋若是一般车的车架，嘛有新种的车位，所以容易造成民众的误会。因此呢，这台北市田管处嘛表示讲，已经伫咧陆陆续续规划，将新种的车架按也阁有车位当中来扣除。另外嘛强调讲，若是民众无停车，会当请管理员来协助消单。停车场的电子看板明明就显示有车位，毋过实际入去踅一轮，煞干那看到新种的车位，想要出去无纳钱，佮袂当出去。对，已经有得到拆车牌，我们会看，你跟我们讲，我们就会打开给你听。虽望向管理员反映无停车，普通就拢会当取消扣钱，毋过干那看停车场空的车位的数量，根本就看袂出来到底是毋是新种的车位，互民众白白了钱。嘛有真侪人拄过同款的情形。日出入口下去的时候，还剩下几个位置，可我下去的时候已经找不到位置了，然后跟他说，不好意思，没有位置，所以我要出去。然后当下他就帮我开那个闸门，直接出去了。车位显示的系统无准，虽望看到内底也有车位，结果入去根本就无位，因为大部分的停车场电子看板顶的显示的也有车位，是包括普通甲新种的车位，才会定定互民众杀无账。这个显示的部分我们会要求他把那个升降格会扣掉啦，因为目前我们大部分厂是有把它扣掉，这个部分我们会要求厂商做改善。找不到停车位，或者是说因为只有升降格，要出厂的话，他可以跟我们官员是做反应他可以直接做销单的动作。提醒民众后摆拄到这款的情形，莫袂记甲停车场的管理处讲，另外嘛莫为着家己的方便违规甲车停伫新种的车位顶的，影响到绿色权益。记者综合报道。
超过100年历史的明星回落水正式要复工了。去年底呢，这明星回落水因为头家翁仔某呢年岁有较悬，佮住伫国外，佮再加上呢这厂房有较旧等等原因，暂时停止生产。伫今年明星回落水甲原本酒精的供应商来合作，将这个权利放互因去做。原版立马复工，预计明年1月5号，民众就会当买到。一罐一罐的玻璃杆仔塌落来，发出真轻调的声音。斟酌啊看，青色的杆仔身，顶悬穿粉红色的查某囡仔，甲裙安尼小撩一下。这敢是去年年底停产迄落阿公阿嬷级的上界行的明星花露水咧？即摆已经冷1年啊，明星花露水要过来复工啊，民众伫后个月初就买会到哦。复工有点急，因为我们有很多配合厂商，我们需要备了很多的原物料。去年因为明星花露水的头家蔡礼新、周焕章翁仔某2个人年纪已经真大啊，而且佫拢一直住伫国外。佮加上工厂的厂房嘛真老啊，所以伫个去年就决定甲休困。即摆冷1年要佮甲开始做，要甲原本的酒精供应厂商新加坡的新生木业有限公司来合作，授权互因来接手。超切的条件是讲爱用原本的员工，因为这个明星花露水实在太红咧，伫咧市面顶悬嘛出现真侪卡烧货，甲含正牌的来甲比拼一下，伊的包装外形拢真亲像。明星花露水嘛有可能来甲提过。如果有侵权，我们会采取一些必要的行动。明星花露水已经有超过100年的历史，当初是做芳水来用，不过因为伊的酒精度真悬，煞尾嘛有人甲摕来做提神地草止痒消毒，会使讲是有万项功能。民众一日听到讲要去复工的消息，嘛拢真期待。总是老东西嘛，怀古吧。会去买耍耍用的啊，耍一耍。100年的老店定新搁再来，除了厂房的升级变新，嘛会伫行销顶悬落搁较侪资源入去。有计划讲要过来开发洗发精、洗液清，搁较侪款样的产品。除了要甲老顾客甲友条条，少年的市场嘛要甲兼顾会到。记者综合报道。即马有不少民众这手机啊拢摕条条，嘛会选择呢上网络无限制方案。不过美国有调查发现，讲伫咧放这个网络无限制人有85%，每一个月流量其实唔免用到10G。美国放网络无限制专案上可能要将近2000块，实在是真算袂好。三C达人就表示讲，因为这 WiFi 真普遍，所以讲用无到10G，其实真正常。不少业者嘛推出着300多块就有将近9G或者是20G 的流量，可能太好。你街路看过来看过去，每一个人拢有一支手机啊。网络的时代，无网络敢若是已经袂用的啊。所以袂少的民众会选择办网络食较饱的方案。无论是要看戏剧、传来，完全拢无负担，就是有较俗，但敢真正是安尼？美国就研究发现，美国当地办食较饱的民众有85%的人每个月用量无到10G。美国食较饱方案换做台票，一个月可能就要2000块，变做是超高资费的大箭头。啊，那台湾的状况是安怎？实际来问看卖呢？999呢？5G 有时候都有可能。如果10G 以下有300以下，我觉得可以考虑。那台湾的话比较高一点，今年的话调查报告到是20G 上下。伫咧街路来访问，果然有袂少的民众嘛是办食较饱，但实际用量根本就无遐尼济。来看卖国内电信业者资费，电信三雄当中上俗的食较饱，目前大约是伫咧469块，或者是499块。配着无共的打电话方案，嘛有可能来到上1000块。若是网络用量无到10G，其实业者嘛有释出398块、9G 399块、20G 这的方案，看起来有较省。你过去来讲，你可能就规划到5G、10G、20G， 接下来就没有选项了。对消费者的话，其实是变相的没有选择。台湾网络食较饱，介绍较俗，无像伫咧国外，卡袂着就要9000块。但是3C达人嘛讲，台湾的方案选择较少嘛是问题。另外，达人嘛提醒，若是家己的手机啊，毋是食较饱的方案，想要省钱。省用量，相片、影片是一个用量的杀手，面册也是 IG， 还有面册影片自动放送的功能，嘛是真食流量。所以若调做连 WiFi 才会当来比分，就会当上流量压甲上低。民众会当赶紧提出家己的账单来看每个月平均的使用的量，再过来选适合的资费方案，为家己的钱包啊来好好啊拍算。记者综合报道。
台商上关心的两化春节加班机调度终于有结果。民航局24号宣布，春节加班机期间是109年1月11号到2月初8，航班总量无限制。不过呢，中国大陆部分比较无用的这机场加开的这班次有上限，亲像是上海浦东申请147班，比起到108年是减少21班。北京今年甚至讲无提出到加班的这个需求外界都伫咧摇，是因为讲上过晚公布春节加班机的时间，致使到航空公司未赴安排。另外呢，也有旅行业者认为讲，甲大陆限制自由行旅客来台湾有关系。春节假期得要到啊，坐飞机返乡的倒趴时间嘛开始算咯。两岸春节加班机的这个调度时间已经出来，要伫个新历的正月10月开始，拢总有29天。不过民航局伫个12月24才公布，这是10年来上晚的一摆。安尼嘛，致使讲今年各大航点航空公司提出的需求数量嘛落真多。今年整个时间上面是比较晚宣布的，过年的这个或投票的人，他看目前一直都没有确认，所以他也会从其他的角度，比如说他可能用转机的方式回台湾，或者是把假期做调整。109年两岸春节的加班机，部分较无用的飞机场，申请要加开的航班有设上悬的限量。上海浦东147班，安尼比这个108年的时阵减真济。另外，广州嘛有9班，深圳23班。杭州申请加班机伊的数量嘛减真少。北京今年甚至拢无安排到加班机班次的需求，落真济落来拢总减60班。外界拢咧要讲，恐惊是甲大陆限制这个自由行的旅客来台湾有牵连。大陆8月1号就停止了自由行旅游的需求，这部分的话就不见了，整个影响预估比去年的春节至少少了一半。两岸甲过年加班机甲太真济调，毋那民众想要返来台湾过年的机票，搁较好买，旅游业恐惊嘛会去受到风台买。记者综合报道。一个上新的消息要提供给观众朋友这是苗栗市一间幼稚园下早10点外是传出的火警，在建筑物的2楼一直庆烟，警消人员接到报案了后赶到位，发现讲也有28名老师甲学生被困伫个3楼也赶紧出动分推车，顺利将所有人员拢疏散到1楼户外广场，好哩加载拢无人受伤。伫个消防人员的一级灌救之下，赶紧将火来拍花。初步了解火亲像是2楼的灶骹。煮物件的时阵无小心去变成火警，而详细这发生的原因也佫有待警消人员来厘清。2019年就将要结束了，看年除了看烟火，南投主南宫也佫有一个重要的活动，就是发钱舞。这一届庙方将要伫12月31号下早8点开始开放拜礼，只要伫元旦下早9点进前拜礼的民众，保证拢会当领到。而这一届主南宫鸟鼠年钱舞，号名叫做是好事发生起来宝，希望讲信众拢会当继续有好运气。一个现场的消息，苏花街后个月就将要通车了。经营北华路线的客运业者拢总有3间，车体外观甲内装配合苏花街路线这现代的风景，采到这白底蓝绿色的圆点装饰，相当的简单也清楚。详细情形，咱们连线记者陈依珊来跟咱讲。好，各位观众，苏花改即将在下个月通车，3家营运，北花线的客运也亮相了。那么可以看到，3家客运呢是采统一的外观，整台车辆呢是以白色为基底，蓝绿色的色块呢作为装饰，风格是相当的清新。为了呢就是要配合整条路线的景致来做设计的。可以看到3家路线呢都是从台北到花莲，有部分呢是从南港出发到花莲，有1家客运呢是从板桥出发到花莲来的。另外呢，在内装部分呢，他们也都是采统一的设计，以米白色为基调，蓝色的海洋风格为整靠垫的这个装饰哦。另外，在大家所关心的票价部分，南港到花莲呢是由统联客运，全票是320元，通车的1个月内呢，优惠票价是205元。台北客运3排座呢是320元，4排座的全票价呢是266元。通车后到1月21号前呢，是以半票价来优惠给
乘客。另外，在首都客运则是板桥开到花莲，3排座呢全票是352元，4排座是290元，也是在1月21号前享有半票的优惠。全程呢都是有提供 USB 充电以及无线网络来供乘客使用。那么以上就是现场情况，主播。好来，感谢记者带给咱上新的消息。另外，位在台中和平的福寿山农场为着要迎接新年元旦，推出着真侪种这色水的彩色海蚵啊。这一届彩色海蚵啊是来自台中这后里回龙，进口荷兰整球专业培育生产，有高贵优雅的气质。花枝是纯洁无污点的爱，一个叫做马德莲。缤纷的色彩嘛，互高山农场看起来真有过年的气氛。红色透着黄色的海蚵，开甲真水，数量真济，成做一片海蚵花园。除了这以外，你阁会当看到纯黄色，也阁有纯红色的海蚵。另外嘛，这种充满神秘感的乌胶啊色的海蚵，神秘的紫黑海域，以及浪漫洋红海域。这么侪无同色水的海蚵，拢总叫做是彩色海蚵，阁互人叫做是马蹄花。花语纯洁的爱，原本的产地伫咧南非，由后里回龙对荷兰进口种球来培育，结果刷去高山来种。伫咧中部的福寿山农场，无论气候也是温度，拢真适合海蚵生长。它的原产地在南非，它的种球是在荷兰培育。那海域的一个花期可以高达2个月。台湾的海蚵。伫咧1990年对荷兰引进来的栽培，一开始只有白色的，后来豆豆的研究，即马有彩色的海蚵，每一种的色水拢有一个名，毋但花型真典雅，花的色水嘛真侪项。即马当是海蚵的花期，元旦甲新年期间，会当来福寿山赏花，感受特殊的过节气氛。记者综合报道。苗栗县通霄镇有一座南洋山，有7层楼遮尔悬。有网友就表示讲，安那会无人帮伊打扮做一座圣诞树咧？通霄镇公所伫知影了后，就开8万块，甲这个南洋山点灯啊火，也阁有结架叮叮咚咚，或者街仔路看起来是安尼光亮亮。讲这网友的愿望有达成镇内嘛看起来加真侪圣诞节的气氛。为着替25公尺超7楼悬的南洋山布置，通霄镇公所专工请大车吊车过来，甲一粒真大粒的刺挂伫树尾，树身嘛用真水的电火甲包起来。天色愈来愈暗，通霄镇有史以来头一张自然种出来的耶诞树，灯火点倒，请真侪乡亲去欣赏。这棵树可以成为行销通霄的一个代表，就是证明觉得平淡的生活里面有一点点小确幸。通霄镇公所讲，进前伫人面册社团有网友甲这张南洋山马翕倒来，佮讲无人替伊布置。镇长知影了后，随请人来评估，佮开8万块，甲南洋山马布置做耶诞树。在地民众嘛办一个收集礼物的活动，甲包装好的礼物放伫树仔骹，互大家家己去交换礼物。是分享的，蛮符合我们这种当地民情风俗的，很喜欢。为了庆祝这个圣诞节，也是蛮特别的啦。圣诞节这天，民众网友的愿望达成，耶诞树实在是有够水的。少年线几日天，拢请真侪民众去翕相拍卡，互通霄镇更加有耶诞节的气氛。记者综合报道。在高雄真有名的广播电台，每一年12月拢会举办着社会关怀公益活动，并且呢，甲华苑儿童服务中心合作。今年是以耶稣有爱美梦成真，甲你爱乐器为主题，为囡仔来募集着乐器，也有主家器材甲设备。而身为爱心大使这影计划嘛到场，甲小朋友呢做伙来唱歌送礼物，大家度过一个真快乐的圣诞节。高雄有名的广播电台进前邀请听众参加捐物件活动，希望大家发挥爱心，做伙来帮助弱势家庭。耶诞有爱，美梦成真呢，只是我们一年其中的一个公益活动。社会呢，需要我们把这个爱心传递的对象呢，我们可以适时的伸出援手。活动开始才短10天尔，就收到10几支吉他、电子琴、甲料理的器材、这设备，唔但有物资，佮收到要20万的善款。所以耶诞节这天，因嘛办做圣诞老阿公，甲爱心送互弱势囡仔。活动的现场，囡仔嘛做伙唱圣诞的歌曲，身为爱心大使的影计划，就算宣传的行程摆满满，不过也是半天来参加活动，佮用因的新歌，甲现场的气氛炒甲热扑扑。
这届爱心活动，广播电台唔但替囡仔无到新的资源，嘛互因体会到爱伫伫社会的每一个所在。记者综合报道。5月天演唱会来到第4场，这一届贵宾是请来国民歌王周华健，伊嘛伫台顶甲5月天互相来吐槽来逼康，看起来交情真好。咱来看一段演唱会当中的精彩画面。大家好，圣诞快乐！我们刚发片的时候，那总是要有些那个大哥大姐来站台嘛。是啊，那可是我们当初呢，其实没什么人认识我们。对，爹娘不爱的。对，爹娘不爱。所以我们那个什么，第一次在西门町的大型演唱会，1999年。对啊，然后我们请到的嘉宾呢，就是华健哥周华健。不敢当，谢谢。后来呢，神的孩子都在跳舞，在北京发片。是。然后那时候又是没有那个人来帮我们站台，爹不疼娘不爱 Part 2，又是请到我们华健哥周华健大哥。不敢当，谢谢。第一次他们在西门町，因为我就住很近嘛。哦，原来是这样啊！后来在北京刚好那边有事。以前我都不太懂你的音乐，真的吗？那华健哥来站台，不知道是什么意思？谁说站台一定要懂你的音乐？就说住得近嘛。不是，因为华健哥就住旁边那一栋。这一次华健。圣诞岛是澳洲伫印度洋东北部的海外领地，每一年10月底到1月初，当地进入雨季。圣诞岛顶头上千万只这红花仔呢，就要按森林内底扫出来，牵线到海边啊交配繁殖。这个时阵呢，规个路边拢是红花仔乌坎坎，一大片呢是安尼红记记。圣诞岛顶头也阁设置着路障，限制人车通行，要放这款红花仔来开路，嘛吸引着真侪国家游客来观赏。密密麻麻的红虾全部拢走出来，翻过马路，远远看起来就亲像是一条青红色的地毯。每一年10月底到1月初，澳洲圣诞岛进入雨季，上千万只的红虾都会离开伫路上大的所在，大规模牵线去海边来伫生团，场面是真壮观。The males head to the sea first, which typically takes 5 to 7 days. Then the females arrive soon after. 不过，红虾咧牵线的过程会拄到真侪困难，除了脱水、互狗仔来攻击，佫有可能互驶过去的车来交过。为着要保障红虾安全，当地环保部门伫咧特定的地区有来装饰路障，互红虾会当优先通过。嘛有车主家己来装这个扫虾签，就是为着无爱甲红虾来烧钱咯。The crab shoes are hinged, so they follow the contours of the road, and it works really well, even on some uneven ground. You have to drive slowly, but it still beats walking. 装着扫虾仔签的车，就甲红虾同款，有一对签啊，扫虾仔签会当真温柔，将红虾对车链边啊扫开，避免去逮着，确保红虾会当顺利经过。来生团后一代，圣诞岛一年一度的红虾大牵线，才会当一代传一代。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市面上的披萨有真侪无共款的口味，就今无法度满足到这经济的人客。毋过，伫美国罗德岛即个红胖的师傅伊做的披萨，毋但讲好食，也阁真好看。伊将这披萨的饼皮种画布，食材做染料，设计出真侪种的这个多样。除了美国国旗、怪兽，也阁有圣诞老人加圣诞树，看起来就好亲像是艺术品共款。用双手快速将食材比例铺好。美国罗德岛的烘焙师哈尼梅里当专心咧制作好食的披萨。I use all kinds of different vegetables. I use peppers, I use tomatoes, I use pepperoni, I use eggplant, chopped chicken for the face, black olives for the outlining and the eyeballs. 但是详细来看，敢有感觉这个披萨倒位无共款？无毋对，伊就是帕尼梅里按照手机仔内底小精灵的图片来打造的。比传统的披萨更较澎湃，更较趣味。哈尼梅里无甘愿干那做一个普通的披萨师傅，伊将每一届做披萨拢当作是艺术创作。若是讲饼皮是画布，安尼各式各款的食材，都是互伊会当来发挥的色水。It's probably more akin to like an Andy Warhol type thing because he did the like Marilyn Monroe pop art type stuff.
除了小精灵，哈尼梅里阁有袂少的作品，包括有美国国旗、独角兽，阁有甲耶诞节上应景的耶诞老人、耶诞树遮，拢互人讲真有创意。其实哈尼梅里是第5代的师傅，但伊毋是自少年就想要做这，伊原本是学音乐的。但是2007年的一场大火，将厝内传9落代披萨店烧掉，才互伊重新考虑继承家业。It's always challenging and fun and exciting and rewarding and frustrating. 哈尼梅里做披萨已经14年啊，如今伊大胆创新，创造一块一块艺术的披萨，要互人客看的、甲食的，拢是享受。记者综合报道。公园甲李丢这两只细只乌熊，甲伊关一个人仔来做伙来饲，感情真好。那兄妹仔咧讲过了后，做伙来关心。我们2020年，我们一定要赢。2020年，下架民进党。将是宋楚瑜的终局之战。决战2020三强争霸，立委争霸战谁能胜出？2020开票看台视。我已经把大家的那生辰八字都寄给你了，你有对无？有啦，这名多看个拢怪怪呢。都人拢是安尼啦，上要紧的拢会排在头一个啦，啊那迄个无要紧的啦，还是讲你家己讨厌他，拢会排在上尾的啦。你看你头一个，啊，就排林国良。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我认为陈楚和王庭玉2个人之间的关系应该没那么单纯。我们当事人提出的就是2000万的赔偿金额。2000万？你为什么要保护他？你身为想要保护的人干了多少坏事吗？欢迎继续登来新闻的现场。细只乌熊嘛要过圣诞节，台东呢林管处进前成功甲公园甲二丢两只细只乌熊关伫共一个人仔内做伙来饲，发现因两个兄妹仔感情有够好，也搁会相活困做伙。将近2礼拜斗阵生活，两只乌熊并无相打，必然呢将规划将因共同来进行野化训练。隔着天蓝春秋手掌来伫耍，细只乌熊耍甲足欢喜的，搁倒伫咧涂骹扭来扭去，看会出来感情黏贴贴。台东公园细只熊甲雷道细只熊伫咧林管处的教养，兄妹仔两个伫咧18号头一摆来住做伙，无到半点钟就耍做伙，将近2礼拜同期生活，这两只宝贝除了感情真好，会做伙分享食的物件，甚至会招团入篮啊，头一暝就困做伙。摸的身躯背顶背下，互相来照顾。林管处阁发现，这只乌熊会互相来学习，调着家己无爱食的物件来请对方食，改掉经食的习惯。原先担心的可能的一些意外或者一些冲突，在这2只小熊见面之后，全部没有发生哦。那这2只熊的和平相处呢，让我们很开心。尤其昨天又是一个平安夜啊，所以他们可以一起过一个很快乐的平安夜，这也是我觉得让我们很欣慰的地方。两只细只乌熊合大了后，未来嘛会做伙来进行野防的训练，拄好赶伫咧耶诞节进前，享受美好温暖的平安夜。记者综合报道。清水港去学着野生的鳝鱼，民众讲这是上赞的圣诞礼物。婚姻有2个工人来到这斗六市一个休景的农田边要来进行着水准清除烂瓜尾作业。想袂到呢，煞去发现讲有20多只珍贵的鳝鱼，因为野生的鳝鱼呢数量真少，当事人家己嘛惊一条，讲这根本是学着宝。工人使着怪手咧清理水圳的烂土，这是伫庄卡真事常的代志。刷城内袂少的民众来伫看，原来是工人咧清理烂土的时阵，竟然学着野生的鳝鱼。
水饺内底烂个尾仔竟然藏着一尾一尾纯野生的黄鳝鱼，短短50公尺长的白水饺，总共掠着20外尾，将近15台斤。云林县斗六九安里一个社区进前的田园水圳，来咧清理烂土，意外挖着宝。咕溜咕溜，迄无注意当作蛇咧哦。对啊，对啊，真趣味。因为边仔都是一大片的田园，而且已经无咧种植真久啊。当地民众讲，可能是因为无农药的污染，所以让这鳝鱼有一个真好的生长环境。土壤肥沃，对，然后也很意外哈，那个感谢水利会来帮我们清淤，意外发现是这个忙中小乐趣有很多的这个鳝鱼，晚上可以进补啊。野生的黄鳝鱼平常时啊，住伫咧水底窟啊，真熬伫咧烂膏尾仔内底软空，所以真歹掠，食起来口感真甘。温性会当补气血甲壮筋骨，因为伫咧市场大部分拢是饲的鳝鱼，野生的真罕咧见。市场的行情一台斤会当卖600至1000块，互两个工人讲，这真正是上赞的野蛋节礼物。记者综合报道。苏打饼的品牌是超过半世纪，即马佫推出新的产品大饺面。广告了后，带观众朋友做来去食看卖咧。我们2020年，我们一定要赢。2020年，下架民进党。将是宋楚瑜的终局之战。决战2020三强争霸，立委争霸战谁能胜出？2020开票看台视。我已经把大家的那生辰八字都寄给你了，你有对无？有啦，这名多看甲拢怪怪呢。都有人拢是安尼啦，上要紧的拢会排咧头一个啦，啊那迄个无要紧的啦，是讲你家己讨厌他，拢会排咧上尾的啦。你看你头一个，啊，就排林国良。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欢迎继续登来新闻现场。台湾苏打饼的领导品牌庆祝50周年，除了继续传承创立当初的决心，同时也兼顾创新，跨界推出着大饺面的新产品。主要呢是2种着咸度的选择，来展现着台湾组团的香味。另外业者呢也佮打造着红白车饼的活动车，进驻新北圣诞城。只要购买相关的产品，登录发票，就有机会抽到2020年超级巨星红白艺人大奖上好位置的门票。将面放入去滚水内底煮7分钟，再搁将特制酱料放落去拌拌的，好食的大面就大广告性啊！无论想要食一点仔咸，也是搁较咸一点啊，两款的口味在你拣。食品业者欢乐庆祝50周年，进入新北市野蛋城，搁打造一只红白 PK 活动车，邀请民众来你试食。我想说，它这样看起来应该跟普通那种市面上的面应该口感差不多，可是吃下去就意外的 Q 弹。本身也很喜欢麻酱的味道，然后它这是好像是一点辣的口味，然后我觉得这个辣度对我而言刚刚好。想要吃面，也是要吃饼，红白两队用选票来相比，买产品除了会当坐当盘饼拍折，登记发票，更有机会会当抽到大奖。食品业者唔但有经典的饼类，搁跨界杀出大面，主打2种的咸度会当选择，展示台湾家团的风味。我们秉持着我们创办人做饼干的初衷。坚持做出美味、安全、安心的产品。2代接班之后，我们更希望能够展现出我们多年来的品管经验，还有面团创新的技术。所以我们特别选择的跨足干拌面这个市场。苏打饼领头品牌行过半个世纪，食品业者5万欢乐庆祝50周年的时阵嘛，要继续保持初初创立的心，同时嘛会继续来创新。记者综合报道。我们2020年，我们一定要赢。2020年，下架民进党。将是宋楚瑜的终局之战。决战2020三强争霸，立委争霸战谁能胜出
2020开票看台视。我已经把大家的生辰八字都寄给你了，你有收到无？有啦，这名多看甲拢怪怪呢。都有。人拢是安尼啦，上要紧的拢会排咧头一个啦，啊那迄个无要紧的啦，还是讲你家己讨厌他，拢会排咧上尾的啦。你看你头一个，啊就排林国良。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我认为陈楚和王庭玉2个人之间的关系应该没那么单纯。我们当事人提出的就是2000万的赔偿金额。2000万？你为什么要保护他？你身为想要保护的人干了多少坏事吗？每周五晚间10点，台视频道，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周五消费情报站，好利青蛙5个赞，有10陪你哦。我也有在看呢，赞！世界级的音乐盛典，举世闻名顶尖乐手，不朽名曲经典再现，顶尖指挥家安德里斯·尼尔森斯重磅登场。2020维也纳新年音乐会元旦晚间台视财经台 Live 直播。台视，一起上，送10万，那就由我来做终极美味的炒面吧。台视蜡笔小新剧场版岁末巨献，每周6连播1小时，12月14日起连续6周，锁定播出画面、人物图卡，并上网填答，就有机会抽中精美好礼。详情请见台视动画专区粉丝团。每周6下午6点到7点，全程 HD 双语播出，敬请锁定台视强档动画《蜡笔小新》剧场版。Shiny 拍完台中。2020跨年狂欢夜，阿 Ken、Cindy、夏雨欣联手主持，最强女声杨丞琳、安心雅、曾沛慈、Gail， 全台独家卡司王心凌、徐佳莹、吴宗宪，新生代人气偶像周兴哲、毕书尽，快来台中摩天轮下，与我们一起倒数跨年。过来。我冲着蒋门长，哇！很同意。这不是我的，不是你的，那是谁的？昨天看的希腊快打4点场，我喜欢你。你觉得我怎么样？是哪一间？别了，好久不见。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我们2020年，我们一定要赢。2020年，下架民进党。将是宋楚瑜的终局之战。决战20203强争霸，立委争霸战谁能胜出？2020开票看台视。我已经把大家的生辰八字都寄给你了，你有收到无？有啦，这名多看甲拢怪怪呢。都有。人拢是安尼啦，上要紧的拢会排咧头一个啦，啊那迄个无要紧的啦，还是讲你家己讨厌他，拢会排咧上尾的啦。你看你头一个，啊就排林国良。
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我认为陈楚和王庭玉2个人之间的关系应该没那么单纯。我们当事人提出的就是2000万的赔偿金额。2000万？你为什么要保护他？你身为想要保护的人干了多少坏事吗？每周五晚间10点，台视频道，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保金冠名播出。周五消费情报站，好你青蛙5个赞，有10陪你哦。我也有在看呢。赞！世界级的音乐盛典，举世闻名顶尖乐手，不朽名曲经典再现，顶尖指挥家安德里斯·尼尔森斯重磅登场。2020维也纳新年音乐会元旦晚间台视财经台 Live 直播。台视，一起上，送10万，那就由我来做终极美味的炒面吧。台视蜡笔小新剧场版《岁末巨献》，每周6连播1小时，12月14日起连续6周，锁定播出画面、人物图卡，并上网填答，就有机会抽中精美好礼。详情请见台视动画专区粉丝团。每周6下午6点到7点，全程 HD 双语播出，敬请锁定台视强档动画《蜡笔小新剧场版》。Shiny 拍完台中。2020跨年狂欢夜，阿 Ken、Cindy 下。1月11日，我们能决定谁能当人民头家。1月11日，我们能决定谁能为我们发声。1月11号，让我们一起决定台湾的未来。决战2020，开票看台视。欢迎继续登来新闻现场。俄国连接克里米亚跨海大桥铁路线通车了后，第一班由俄国开往到克里米亚的客运火车已经到位了。当地民众是以盛大仪式来欢迎。新闻最后就带观众朋友做回来去看卖咧。我是小美玲，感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等者请继续收看台视中岛新闻，咱再会。我们2020年，我们一定要赢。2020年，下架民进党。将是宋楚瑜的终局之战。决战2020，3强争霸，立委争霸战谁能胜出？2020开票看台视。我已经把。晚安，欢迎
收看12月26号的台视午间新闻，我是刘一涵。午间大头条带您关心，在台北市滨江市场旁边的精品店被车子冲撞，还朝里头丢掷信号弹，引发火灾。好，带您来看到今年最后日偏食在今天就要登场了，也要提醒大家，今天晚间还会有冷气团要报道，详细的新闻内容在稍后都会有完整的报道。而新闻开始来关心，疑似黑帮寻仇丢信号弹，还开车冲撞堂口。台北市中山区滨江市场旁边，隐身在一家精品店的竹联帮堂口，在今天凌晨4点多被恶煞开车来冲撞，还朝里头丢掷信号弹，恐吓意味相当的浓厚。半夜传出巨响，附近民众还以为是发生了枪战，被吓坏了。也说其实堂口在平时都在暴力讨债，出入也很复杂，被丢信号弹也已经不是第一次。凌晨4点多，好几名恶煞聚集在公司前，只见一辆100万名车高速倒车，直接冲撞铁卷门，撞到门开为止。助阵恶煞见状，直接往里面丢信号弹纵火，瞬间冒出大量火光跟浓烟。一伙人再拿起旁边能丢能砸的朝店面破坏，接着逃离现场。他2大声很大声啊 ，bang bang 这样子啊，我们还以为有人帮他开枪。是谁到的？因为管区有人来过啊，他们之前有在放过信号弹啊。被破坏的精品公司焦黑一片，铁卷门也4分5裂。警方调查，这家公司是承租的，租客为24岁的廖姓男子，但公司负责人其实是一名竹联帮大哥。好像是做那个高利讨债公司，晚上的时候都蛮活跃的。但是车子都不错哦，我觉得停在这里车子都蛮高级的。26号清晨4点多，台北市中山区滨江市场旁这间公司行号里头暗藏着竹联帮堂口，暗夜一群黑衣恶煞开着100万名车前来，又是冲撞又是丢信号弹，恐吓意味浓厚，不排除是黑帮纠纷。汽车15人来到现场，由一车自小客车来冲撞那个该铁卷门。警方怀疑可能是帮派间的金钱或是债务问题引发冲突，但敢这样大动作到堂口砸店，背后隐情恐怕不单纯。恶煞一天不抓到，要是再来寻仇，要当地住户怎么住得安心？记者张宏林秉州台北采访报道。火爆场面还有，这男子酒驾被抓了，居然是跳警车来逃逸，还冲进舞厅大闹。高雄这名陈姓男子凌晨喝了酒之后还开车，结果自撞安全岛。看到警方要上前盘查，开始仗着人多，开始对远警大声咆哮。即便最后被带上警车了，还趁机跳车逃逸，冲进旁边的舞厅来躲藏。最后是被警方快打部队押至上铐逮捕。男子的态度依旧是非常的嚣张，行径很脱序。白衣男子酒驾肇事被警方逮回，他很不配合，推打远警。态度嚣张就算了，嫌犯上警车还很不安分，竟然趁戏跳车。跳车！警方沿路追到舞厅，眼看嫌犯向其他酒客求救，立刻大声呵斥。你跳虾了！真的气到了，远警猛力把嫌犯押至上铐，将人五花大绑带回警局。你叫我揍，这要造诣啊！只是嫌犯酒驾肇事，究竟是怎么肇事的呢？原来稍早前，嫌犯开着黑色休旅车自撞安全岛，碰上警方盘查，他还仗着人多，对着远警大声咆哮呛虾。事发在周4凌晨4点多，高雄苓雅区4维4路中华4路口，陈姓男子酒驾开车载着一伙人，不慎酒力肇事后，先是拒检咆哮，随后趁隙跳警车逃进舞厅，最后被远警压制追捕后，气焰这才喧嚣。陈姓男子就是这辆自撞的自小客车的车主，他也是一位驾驶人，经其施以酒精测试后超过0.25。模样狼狈，被押回警局。据了解，陈姓嫌犯曾有不法记录，这回违规酒驾，不仅吃上公共危险罪，呛警袭警加上跳车，也被以涉违法跟妨害公务罪嫌函送。嫌犯趁着酒意，行径猖狂，终究落入法网。你叫我揍，这要造诣啊！记者谢凯、许富杰、王一玉、赖义勋刚报道。另外，这名男子同样是酒驾，他今天清晨开车在忠孝东路7段时，自己撞上施工护栏，在过程当中甚至差一点在旁边指挥交通一脚给撞飞。警方获报赶到现场，这名王姓男子很不配合，一下子说他要喝水，那么一下子说要上厕所，前后拖拖拉拉将近30分钟才做了酒测，结果酒测值严重超标，被依法送本。我从刚才到现在都很配合，只是你们都在用言语恐吓我。远警获报男子酒驾到场盘查身份时，男子却很不配合。我刚刚有没有报123？
你要报1234，你第二次报1235。1235。92。身上浓浓酒味，不但身份证频频报错，一听到远景要酒测，他百般阻挠，最后更直接开启大绝。喂，你要不要巡逻车？是不是啊？你们不让我去旁边尿？现在要做酒测，你先做完再去，你要干嘛都可以。26号凌晨，这名王姓男子酒后开着休旅车经过南港忠孝东路7段时，直接冲撞了施工护栏。在场的义警帮忙通知远警到场，但酒驾的王姓男子撸了将近30分钟才愿意进行酒测，而且酒测值高达0.60，被依公共危险罪送办。好，再吹，好，现在分析中0.60，好，0.60。基本上超过0.25就是公共危险罪移送了。酒测超标，王姓男子百口莫辩，而他酒后驾车还差点闹出人命，因为冲撞护栏的那一刻，在场的一招机警快闪。到了前面停下来以后又倒车啊，所以我一靠近就闻到他那个酒味了，怕被他撞死。我看就没有刹车就不对啦，我就赶快闪啦。酒驾上路不止冲撞护栏，还险些撞人酿祸。王姓男子一连串的脱序行径，酒醒后想想自己恐怕也看傻眼。记者陈长、张世奎、胡伟伦台北报道。另外，同样是酒醒后想想可能也会后悔，这庆生大会变了调，吵架还吵到开枪。台中一名男子找了一群朋友到酒店要庆生，但是几杯黄汤下肚之后，却跟其中一个男子发生口角，居然就朝对方的胸口来开枪，连当时要前来劝架的酒店服务生也遭到波及，导致颈部受了伤。庆生会变调变成了枪击案，受到枪伤的朋友送到医院紧急开刀。打架嘞！打架啦！刘姓男子被2个朋友架住，表情痛苦，胸前还有大片血渍，因为他身受枪伤。你撑着！你撑着！不要喘，眼睛张开！有人心急如焚，要他撑住。随后救护人员立即将他扶上担架送往医院。另外一名男子则是来劝架的刘姓酒店服务生，颈部受伤，紧急包扎后也被送往医院。小心！警方获报后抵达现场，将朱姓嫌犯制服。我们大概知道他有5到10人前往庆生，双方在酒后疑似因为口角上的一些纠纷引发不快，而引起朱嫌持枪开枪。26号凌晨3点多，台中西区民生路的一处大楼内，酒店 KTV 传出枪声。当时刘姓男子和其他朋友来帮朱姓男子庆生，没想到几杯黄汤下肚，双方发生口角冲突。朱姓男子竟然掏枪射中刘姓男子的胸口。警方到场后连忙封锁现场，还查获3颗子弹弹壳。朱嫌目前还酒醉中，我们在等他清醒后才能够做相关后续的了解。而刘姓酒店服务生送医后伤势没有大碍，不过中枪的刘姓男子还在医院紧急开刀急救当中。原本是好朋友间开心的庆生会，没想到却变调成了枪击案，也让台中治安在亮红灯。而详细的情形得等到朱姓嫌犯酒醒后才能进一步调查厘清。记者严律洪杰明、杨进台中采访报道。高雄一名66岁阿伯，他发现自家大门卡住了，出不去，居然是异想天开，打算要爬窗户，从7楼攀降到1楼出门，结果才刚跳出窗外，就被卡在6楼的铁皮屋檐上，动弹不得。幸好附近邻居听到声音了，立刻帮忙报案，好不容易才协助这位阿伯脱困，结束了一场惊魂记。我今麦想办法给你约起来，我先1楼看看没有人伫无。警消人员站在7楼阳台，试图把困在6楼铁皮屋檐上的阿伯救出来。忙了半天，好不容易联系上6楼屋主，请对方来开铁窗。